任何影片软体编辑基本功能一样，我们今天加了好多功能呢。平常我做影片我改一下贼啦，那就看心情咯。今天想多玩一点就多玩一点，如果没累了，那就做标准版。我平常做影片我没有加到那么多，不是说一定要加特效、加 logo、加名字，那你自己决定。好来，那我现在点到这个文字的地方，钟毅老师，我觉得加，再修改一下。我刚看了，我觉得加底框还是不错了，我还是决定给它底框。好，按2下加底框，我觉得清楚。来，再来，我们要加音效哦。来播看看，你觉得好？在这个地方闪光出来，顺便加个音效吧。这里，那音效就在哪里呢？看一下，这里音频这边有音效，啊，这边还一大堆哦。好，抖音收藏很棒的。好，来，第一次都要点下载，那我们来听一下下哈。譬如说这个我刚刚下载过了，就会出现在这里，来看一下哦。点下来听一下。山区如四川，有看到吗？哦，就出来了。哦，但我也许的声音加的时候，你可以自己调一下。我西南部的山区。哦，那其实我觉得，不一定合呢。不要，我就把它删掉。我加一个神仙棒的那个声音，不是为了加声音的声音哦，应该是 OK 的。比如说什么这个，好来，我再是先点，我再看一下。他讲话的空档感觉比较有空，在这里好了，加这个。好了，听一下。猫熊的外表特征包括加这个地方还可以，这个地方可以加。那也许我这边也可以再调一下，好像跟那没有很违和。再听一下哦。饮食习惯而闻名于世，猫熊属于熊科。好，可以加个声音，这边可以加。哦，这加音效，那我就加一个音效就好了。那当然最后这边打什么？猫熊的影片哈，点一下。好，来打完以后呢，最后再点导出，跟刚刚一样哦，我只要影片就好了。那给的名称就不会有问题，再点导出。那这个影片58秒而已，所以看起来蛮方便的。好，最后再点打开文件夹，来我们看一下哦，这我们刚做过2、3回了，来看一下。点完又没有开起来，档案总管在左下角一直闪，对不对？点开它。你看哪这个带亮？第4个这边点开它就在这里。其实你直接点你的影片区，它就会在这里了。来，我们播一下，就做好了。猫熊又称为大熊猫，是一种生活在中国的特有哺乳动物，以其可爱的外表和独特的饮食习惯而闻名于世。猫熊属于熊科，是一种属栖性动物，主要分布在中国西南部的山区。好，来，我们不用看，没关系。我可能觉得这个字我还想改呢，我觉得后面全黑的太那个，或者字要再小一点啊，我可能会再调。那调的时候重新修改。来，麻烦老师，音效你可以试看看，没关系。我刚觉得试音效有些很违和，我就不想加了。那就一样哈，指定时间点，你觉得这个画面很可爱，要不要再加个音效？加就在这里 ，OK 吗？我觉得这个画面很可爱，那个声音刚好跟它合适，我就点加哦。那我跟你提一下，平常我很少在加音效，要修搞纲，但是一般 YouTube 啦，或是抖音那些网红，一定都会做这种效果。那看起来就影片就很有趣，这样。